大家好，我是妮妮家的汉堡，今天继续为大家带来搞笑脑洞美漫《辛普森一家》第27季第8集。今天是新能源比赛，参赛者们将用自己制造的汽车揭示未来的能源将走向何方。下面重点介绍几位选手的情况。德国小胖的是氢燃料电池，马丁的是风动力，而金小妹的则是太阳能发电。比赛还没开始，小姑娘就已经觉得自己稳操胜券了，晴空万里。这太阳能果然没让她失望，开始没多久，她就一马当先，稳居第一。然而就在她得意洋洋之时，达夫飞艇遮住了头顶的太阳，她就这样在终点前停了下来。再加上她并没有准备备用能源，于是这到手的第一就拱手让人了。马丁看出她电池里少了格，就说这还真是女孩子能干出的事儿。德国小胖也嘲讽她，让她学文或者去奥柏林音乐学院。说着说着，男孩们都围过来讥讽她。难过的新小妹坐在街边哭了起来，两位老人可怜这小女孩，就来劝慰她，说阿米莉亚也曾被嘲笑过，此人是春田镇首位女发明家，因为人人都说她是个疯子，而且她的确总把事情搞得一团糟，所以年轻一辈的人并不知道她。回到家后，新小妹在网上搜索了这位女科学家，发现确有其人，她家有17个孩子，她排行老9。阿米莉亚是首位毕业于春田科技大学的女生，她发明了蒸汽动力理发椅，透过那短暂的黑白视频，确实能看出她非常具有天赋。若不是这机器突然发了狂，成了断头台，这无疑是个优秀的发明。后面的内容就是对她病情的介绍，说她患有女性自不量力症，后来还被送进了春田精神病院，但她并没有因此放弃。在精神病院中，她依旧坚持在发明创造，如此伟大的科学家却得不到人们的尊重。新小妹痛心疾首，决心去找到阿米莉亚的手稿，证明她对科学确有卓越贡献，以及她并不是一个疯子。好在小新虽对这件事不感兴趣，但他对废弃的精神病院还是充满好奇的，于是就加入了这次寻宝活动。进入废弃的房子并不是件难事儿，新小妹直奔主题，找到了阿米莉亚的档案。除此之外，还发现了一卷蜡筒唱片，启动播放按钮，阿米莉亚的声音清晰地传了出来。她说她待在精神病院期间，完成了一项能改变世界的发明，这件发明被与她交好的保安藏着，地址记录在她的日记本里。这段话播放完毕后，蜡筒就燃了起来。新小妹知道她必须趁着这点微光，赶紧把那本日记给找出来。她在找的时候，小新也没闲着，她发现了一本杀人狂的日记，日记的主人叫内森，上面清清楚楚地记录着他杀害别人的全过程。小新只读了其中的一页，便无法自拔了。独乐乐不如众乐乐。上学的时候，小新把日记分给了朋友们。糊涂蛋胆子比较小，听到有人把流浪汉推向了有轨电车，就吓得瑟瑟发抖，抱着膝盖开始胡言乱语。今天刚好是警长父子上踢踏课的日子，看着自家儿子满脸惊恐，又听说是读了小新的恐怖日记，他就捡起一页纸看了看，这内容之血腥暴力，连他都吓了一跳。警长赶紧找新妈说明了情况，告诉他小新很可能是个反社会者。看了那些日记后，新妈把这件事告诉了新爸。反社会者也就是感觉不到同情和愧疚的人，他们会做出可怕的事，而且不关心有人会受伤。这时眼镜仔突然过来，说想邀请小新去他家看他外公收集的日本刀和飞刀。小新和刀这2个的组合把新妈吓得不轻，忙把经过的女儿给推了出去。你还是跟 Lisa 玩吧。这样的安排，眼镜仔自然是求之不得。不过新小妹可不会随他去看日本刀，尽管换了搭档，新小妹还是继续着她的寻宝之旅。根据日记，阿米莉亚的发明被埋在了春田镇妇女争夺选举权协会的地下室里，只是这为女性争取权利的地方，如今已经变成了一座美女餐厅，充斥着女服务生以及男客人。老板见门前站着俩孩子，就以为他们是过来找妈妈的，不想这小姑娘是来参观地下室的。老板只觉得他们碍事儿，立刻把俩孩子赶了出去。为了确认小新到底是不是反社会者，以及病情是否严重，新妈在网上找了一个测试。新爸看着封面上大辣辣写着反社会者测试，觉得很不妥。他害怕小新知道后会用意志把他俩烧了，虽然意志烧人什么的过于玄乎，不过新妈也觉得还是该稍微掩饰一下。此时小新还在房间和玩偶玩耍，新爸见儿子猛掐猴子的脖子，就很不解他从哪儿学的这德行。接着他就把改好的测试交给了儿子，这可以评判你适合当水上摩托能手还是摩托越野大将。还别说，新爸新妈还挺懂得投其所好，小新马上就认认真真的答起题来。然而标签突然不合时宜的掉了下来，露出了原本的标题反社会者。知晓了他的定义之后，小新很生气，后果很严重。他没想到
到爸妈居然认为他是这样的人，那何不顺水推舟，就坐实了这反社会人的名号？辛爸辛妈完全不知道他们已经暴露，还在讨论儿子到底是不是个傻子。旁边的小新只觉得这俩人好笑，得意洋洋的把测试放在桌上。你们可能觉得很奇怪，但我挺喜欢的。辛爸拿起来一看，心凉了半截。好消息是他终于得了次满分，夫妻俩现在是害怕极了，看来这儿子他们是管不了了，就让他想怎么办就怎么办吧。躲在暗处观察的小新听见这话，忍不住得意自己的阴谋得逞了。之后小新就开启了他的嚣张之旅，饭菜不合胃口，连盘子摔墙上，坐在后座那不是他的风格。他已经是名合格的驾驶员了，只要心中装着滑板，哪里都是赛道。辛爸也沦为了他的受气包，是打不还手，骂不还口，到了晚上还得给他腾地方。辛小妹倒是完全没注意到这些事，只专心致志去寻阿米莉亚的发明。这天他们在餐厅找了个接应者，他把2位小朋友带到了地下室。至于为什么这位美女如此好心，可能是因为她就不是美女，而是威力。她是很乐意帮助这2位小朋友的，因为这家店都不播她喜欢的扔木桩锦标赛。闲言少叙，是时候该办正事儿了。刚好今天是周一足球之夜，楼上的热闹可以掩盖这里的动静。2钻头下去，那箱子已经清晰可见了。小新这段时间的胡作非为，终于让夫妻俩下定决心要采取行动了。类似报游泳班这种正常的活动，显然不在辛爸的考虑范围之内。他决定拨打测试后面那个号码。辛妈本来还有些犹豫，但看到儿子还在大肆搞破坏，他终究还是接受了这个提议。他们给小新提前办了个生日派对，尽管朋友们没有过来，但小新还是很高兴的进了弹跳屋。见儿子没有怀疑，夫妻俩赶忙上了车，把弹跳屋从后院拖了出去。小新老早就发现了他们的动作，不过这跟他玩蹦床有什么关系？看样子对待这类孩子用的都是同样的办法。到达目的地后，2保镖立刻把小新捉了出来。直到这一刻，这孩子才真的慌了，问旁边的人这里是不是精神病院，保镖就说这是披萨店。就这阵仗，不用想也知道不是卖吃的的地方。明白这点后，小新发出了最后的控诉：再见，我不会原谅你们的。之后小新就和一群奇怪的孩子关在了一起，无论他怎么呼喊说自己没病，都没人理会。不久后，一位护士和一名军官走了进来，护士负责送药，军官负责洗脑，不是，军官负责招他们为美军服务。军队就需要这种毫无敬畏之心的人才。军官说会让他们参加一个终极电子游戏，来测试美国空军无人驾驶模拟器。送走小新，夫妻俩心里并不好受。这时寻宝归来的辛小妹忍不住分享成果，然后就发现小新不见了。询问父母，辛妈只是淌眼泪，他们不说他在哪儿，只说可以打电话给他保镖。辛小妹只得识趣的离开了。虽说哥哥不能亲眼见证，但辛小妹还是要公布调查结果了。她终于收集了足够的证据，为阿米莉亚证明。不过台下的观众看上去对此次的开箱测评不是很感兴趣，看这栏布下是一台老式织布机，人们更感觉受到了欺骗。这根本不是科学，而是家政学。眼见大家就要冲上来砸场子了，辛小妹忙说这不仅仅是台织布机，说着便塞进了一张卡片。机器转动，布上出现了一句话：你好，世界。她不只会说话，还能做数学题。看到这里，教授已经开始不淡定了。天哪，天哪，这是世界上第1台计算设备。如此说来，阿米莉亚的成就都能和计算机之父比肩了。在大家为辛小妹欢呼之余，辛妈把这激动人心的场景转播给了儿子。小新看过之后，只是随便敷衍了2句。他现在在模拟器中，没时间闲聊。说罢，小新就挂断了电话。这样的治疗方式，小新很喜欢。不多久，他就摧毁了所有目标。之前看不起他的那些孩子，都禁不住感叹他的优秀。尽管他们不认为小新是真实存在的。这时，军官走了过来，告诉他们并没有模拟测试，他们刚刚炸毁的是恐怖分子训练基地。听到这里，其他小朋友都兴奋了起来。太棒了，我就知道是这样。只有小新十分难受，他以为这真的只是个电子游戏。我不想伤害真人，我想回家。没想到一群恶魔中间混了个正常人，倒显得他有些格格不入了。军官坦言，这其实就是个模拟器，并且他们也答应会送他回家。毕竟他们要的可不是个普通健康男孩。这群孩子着实可怕，居然有个孩子知道小新的家庭住址，以及后面有扇不带锁的拱门。小新再待下去，恐怕不试也得试了。刚回到家，小新就承认了错误：我不是坏，我只是做了个错误的决定。好在是虚惊一场，没有什么比全家人都健健康康待在一起更美好的事情了。在阿米莉亚的计算织布机下，辛小妹作为捐赠者，她
他的名字也和他一起被摆放在了博物馆中。如今他终于可以扬眉吐气地说一句：我将名垂千古。他迫不及待想让游客们看到自己的名字，很不幸他们还是不感兴趣。本期视频就到这里啦，喜欢的小伙伴别忘了点赞、评论、加关注，咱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